上面说我们世代同堂嘛，对不对？千禧最大嘛，对不对？我是里面最小的嘛，你说对？对。台湾舞王代表罗志祥竟然当众欺负 TFBOYS 成员易烊千玺，要他说谎话，其实这都是开玩笑的啦，这是大陆预计即将上档的舞蹈实境节目，这就是街舞，找来各个世代男神担任导师。还有黄子韬以及韩庚都在名单内，不约而同，刚好另一个影音平台也要推出街舞节目。热血街舞团导师找来超级男神鹿晗、香港明星陈伟霆、王嘉尔以及唯一女神宋茜加持。祭出华丽阵容，巧的是前 EXO 成员鹿晗、黄子韬竟然同时都在导师名单中，不止他们来自同一个团体，还有宋茜、韩庚也都是韩国 SM 经纪公司出身的，四个人扎实的舞蹈实力也引起粉丝讨论，到时候就看谁的人气比较高。 TVB 新闻严瑞生林指挥综合报道。